婉！罗旭，你的手！滚开！罗旭，他疯了一般，推开苏梅后，继续撞进片废墟中，不要命的用双手去挖。血肉之躯抵不过木石之坚，碎裂的木片深深扎进罗手指的血肉中，随着每一次的翻动，狠狠割开他的皮肤，鲜血淋漓，生而见骨。阿旭，别挖了！阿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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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挖了！也许死亡是最毒的毒药，不知名，却有肝肠寸断的痛楚，痛得人能发疯。罗旭就突然和苏梅变得亲昵起来。起先苏梅兴奋不已，还以为自己的好日子终于来了，每日都花枝招展的出门，恨不得告诉全世界，现在她才是名正言顺的将军夫人。可渐渐的，苏梅不敢高兴了。罗旭开始给她穿我曾经爱穿的款式，梳我爱梳的发髻。我和苏梅是远亲，当初选我替嫁做她的替身，就是因为我和她有几分想象，但我们又不那么像。我家生来困苦，不过勉强糊口，我没有底气向她这个大小姐肆意张扬的发泄情绪。我总是懂事的、内敛的，会隐藏的。罗旭，不准笑，婉婉从不会这么笑，她的笑永远是浅的。罗旭，你疯了！我是苏梅，我不是苏婉，苏婉已经死了。我是苏梅，我才是你的妻子啊！以后不许这么说话。婉婉永远温言细语，她是恬淡的，从不会张扬。以后不许大步走路，不许大声说话，不许指手画脚，不许挤眉弄眼。我不要做苏婉，我是苏梅，这辈子都只会是苏梅。这又是何必呢？就算逼着苏梅低声下气的学我，做一个我的替身，我也高兴不起来。我早就没有开心的资格了，我已经死了。不许叫！婉婉从不会这么叫，我叫你不许叫！叫我将军，不许叫我阿旭。他叫我阿旭之后就走了，再也不肯见我。不，他没走，他还在。你就是他，你就是婉婉。婉婉和我结发时说过，我们要白头到老，他不会抛下我一个人走。婉婉，别哭，你哭了我会心疼。婉婉，你会永远陪着我，永远不会离开我。好。婉婉，将军，所以当年我在红盖头被掀起时，就明说了我是苏婉，不是苏梅，和苏梅天差地别。我用了整整7年暖化罗旭心中的坚冰，入水般对他无一不至的入侵。曾经他的生活点点滴滴都是我的印记，现在我走了，他还在固执的保存残留不多的属于我的痕迹。桂花香，曾经罗旭最爱的香，因为苏梅喜欢，所以他喜欢。苏梅是他的白月光，所以他也爱他所爱。现在桂花香只是他心头永远无法愈合的伤疤。你用了桂花香。婉婉从不用桂花香，她从来不会用。他为我抓过春鱼，采过夏莲，折过冬梅，唯独少了秋桂。我就是在秋天，单怪飘香的秋天。你为什么要用桂花香？你为什么要用？你不是婉婉，再怎么刻意模仿，你都不是婉婉。是，我从来都不是苏婉，你满意了吧？你爱的人是我，应该是我苏梅啊。苏婉已经死了，她是过去式了。你那么照顾我，你为什么现在要这么对我？为什么？我了解苏梅的秉性，也知道怎么伤害她，才最让她痛。我的刀就是罗旭，他现在心中都是我。苏梅不管说什么，
他都不会为他产生半分怜悯。因为你不是婉婉，我根本就不爱你。不爱我？罗旭，你不爱我，为什么让我住在你家？不爱我，你为什么要为我抛下苏婉？不爱我，为什么要给我希望？罗旭，你说啊！你想我说什么？苏梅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的打算吗？你为了齐王逃婚，心心念念想做王妃，攀附更高的富贵，可去了齐王封地，他只给你侍妾的名分，你又不愿意了，灰溜溜的跑回京城，还想做我的将军夫人。苏梅，你把我当什么？你都知道。我真不该留你。若不是我想用你测一测婉婉对我的心思，婉婉怎么会永远离开我？你这个伪君子！他醒来后就疯了，心智停留在6岁，成了彻底的傻子。罗旭也差点丢了半条命，簪子伤到了他的心脉。我看他们斗得两败俱伤，本该高兴的，忍不住把手放在胸口那处空洞上，可那里还是什么都没有。我飘荡在将军府上空，看着一切，如同当年和弟弟在一起的那个下午，看着地上的蚂蚁。人类不会共情蚂蚁，死了的我也不会共情人。罗旭好了后也没有管苏梅，就把她养在后院，留她一命自生自灭。他却是越来越沉溺于酒，每天都过得颓唐。喝醉了，他便坐在桌前，想借着酒劲画下我的模样。起先他画不下刻张完整的脸，渐渐了他喝得越来越多，身体越来越差，下笔却越来越熟练。我的画像挂满了他的房间，他都会抚摸我的画像，看着我入眠。似乎只有牢牢记住我的脸，他才敢入睡。这样的日子持续了有3年，我陪着他，静静看他变得越来越恐慌。他喝得越来越多，身体也越来越垮。婉婉，我不敢睡，我怕我彻底忘了你。我现在越来越记不住你的样子了。婉婉，第一次见到你，我根本不喜欢你。我那时天真啊，以为我此生只会喜欢苏梅一人，所以不管你做的有多好，对我有多关照，我都刻意的不去想你的好。可7年了，你总会默默无言的站在我身后，只要我回头，你就会对我浅浅一笑。所以我想，我也许不爱你，但是对你动心了。我那时好怕我自己对苏梅变心了，所以我故意去抓春上的鲈鱼，因为那是苏梅爱吃的，还有夏日的莲子和冬天的红梅，那些都是苏梅爱的。我怕我真的不爱苏梅，爱上你了。可我没想到，阴差阳错的把那些东西给你，我反而没有当初想的那般恐慌。后来我终于想明白，婉婉，我真的喜欢上你了，我爱你啊！既必辛勤终不及，旧书旧剑久相投。婉婉，我好想你。我心口的空似乎生出了什么东西。3年的折腾，3年的酗酒，终于还是掏空了他的身体。婉婉，我好像要去找你了。找我？心头的空洞快速的弥补，快速的愈合。终于，在他喷出鲜血的时候，我终于能有情绪了。原来从我闭眼的那一刻，丢掉的是对他的执念，所以我才会被牵引来将军府，所以我才在意和苏梅之间的输赢。可听他念下这句诗，我彻底懂了，也放下了。罗旭，我不是纠结，苏梅也不是心情，或许是我感动了漫天神飞，让我能和他有一次接触。婉婉，婉婉，你是来接我的是不是？罗旭，曾经苏梅走了，你没有得到，所以我是心情，他是就近。现在我走了，你得而复失，我成了旧剑，他便是心情。不是的，罗旭，你其实谁都不爱。罗旭，我一直在你身边，我什么都看到了，我没有给他说话的机会，我什么都知道，你不用解释。我不恨你，我确实不恨他，但我也不爱了。或许是漫天神佛听到我的祈祷，我身体一片片溢散出光，盖在他的身上，
顺着唇渡进他身体里。婉婉，婉婉，我求你别走，婉婉，我不能没有你。别说傻话，到最后了，别在我面前这么没出息。罗旭，我不恨你，这世上最大的惩罚是在无爱的地狱中活着，永远沉沦苦海。我要他永远记着我，永远无爱的活着，长命百岁，万年富贵。罗旭活了很久，也没有再娶妻，总是孑然一身。他不做将军了。外人问他为什么，他说他怕死，他要长命百岁，万年富贵。名震朝野的少年将军一夕之间成了贪生怕死之徒，不少人都扼腕叹息。但不当将军的罗旭真的活了很久，他熬走了自己的父母、自己的弟妹、自己的侄子，在生命的最后一刻，在他床边守着的是侄孙。侄孙现在也是少年将军，武艺还是他教的，与他亦师亦父。他老得奄奄一息，动不了了，还让侄子给他找来一把匕首。帮我刻下2个字，帮我刻上，我怕没有这些会忘了他。罗旭躺在摇椅上，尖锐的刀尖在皮肤上游走，划出阵阵剧痛，鲜血淋漓。匕首在手臂上完成最后一笔时，他咽了气，脸上是笑着的。听后来为他换寿衣的下人说，他除了脖子和身上密密麻麻都是那2个字：苏婉。抓住那个死丫头，她怀里抱的是少奶奶的骨灰，快！爷说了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骨。你敢跑，老子今天打死你！来人，快去通报钱妈妈，多福在这儿。我越过呆矮的土墙，跳进后山的树丛，右脚的布鞋卡在树根里，我用力一拔，脚出来了，鞋留在了原地。我没有停下，我赤着右脚往山上跑，碎石划破了我的脚底，血印在泥土上。我跑了3天3夜，这3天里我不敢合眼，天完全黑了。我靠在一棵树上喘气，嘴唇干裂的口子撕开，血流进嘴里，很腥。小姐说，多福，你要走，自由的走。坛子被我的体温捂得温热，这是世上唯一温热的东西。我把包裹重新系紧，我不能停。钱妈妈是将军府的首席办事嬷嬷，她是少爷的乳母。少爷发了疯，他逼着全府上下找小姐的下落。钱妈妈手里有少爷的手令，她能调动沿途的驻军。我一个人跑不过驻军的马，我继续往山顶爬。山风吹得很冷，我摸向贴身的内袋，里面有一张纸，是我的卖身契，上面有小姐的亲笔，还有将军府的印鉴。只要逃出荆棘地界，我就是良民。但我必须先完成小姐的遗愿。我伺候了小姐7年，我清楚她爱吃什么，我清楚她怎么给少爷熬药，但我不知道她的家乡在哪儿。小姐从来没说过，苏家只是收养了她，她真正的家乡在哪里？搜！少爷下了死命令，今天找不到少奶奶的骨灰，我们全得掉脑袋！我透过树洞的缝隙往外看，钱妈妈走在中间，她手里拿着一只布鞋。
那是我的血，血里的汗还没干，他跑不远。